今天93军人节，对于对岸来讲，中国大陆庆祝的是抗战胜利80周年，还有整个反法西斯的这个纪念日。其中在阅兵的部分，当然全球都在看到最新的几个画面，包括了备受瞩目的自主研发第5代隐形战机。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啊，歼35首次现身。那么这次的这个歼击的系列通过天安门广场上空的时候呢，包括了有16D、歼20、歼20A、歼20、20CS， 还有歼35A， 引起了很多的关注。那包括了出场的军备里面有东风61的导弹，红旗的29，也是第一次出现在广场的阅兵仪式里头。包括巨浪3哦，都引起很多的关注，因为这个东风61陆基舟导弹呢，射程的这么的远，还有巨浪3。是从海底可以这个发射，那最新型的这几项设备都引起了很多国际上的关注，相信军事迷应该都很有感觉。而包括了覆盖可以到达所有的美国本土各城市的这个1.3万公里的巨浪3，我看到这个巨浪3的潜射洲际导弹成为焦点呢，来自于它是第一次展示海空机3位一体的战略核力量，那也是说非常有这个战略的王牌的一个新的武器，也出现在这次阅兵队伍里面。还有阅兵战舰里面有雷射武器亮相，被说是官方代号 LY-1 哦。这种新的亮相机型呢，是雷射武器里面呢包括的海红旗9的防空飞弹构成的远近可以衔接立体的防空防御系统，引起了大家全球都在关注。这些武器也是一种秀肌肉。那到的人很多啊，很多的各国领袖到了啊，其中93阅兵，习近平中国国家主席说的哦，他分析说，对于现在其实他喊出来的是和平以及对国际秩序的维护。但《纽约时报》特别要讲，这个阅兵不只是要告诉世界，中国不再容忍任何外来的霸凌之外，更对于台独势力跟国际支持者发出警告。其实他谈话里完全没有提到台湾，但习近平、普京、金正恩第一次同框一起阅兵等等这些画面，引起了大家非常高的关注。相信川普也很关心呐，也一直在看呐哈。这3个人同框站上了天安门城楼的历史画面，普京、金正恩、习近平一起走上去检阅部队，引发了国际大家高度的关注。而其中呢，包括了印尼总统普拉博沃哦，本来国内呢有很多的动乱啊、暴动啊正在发生，所以呢先前的上合会没有办法来，但是现在还是赶来咯，赶到了北京参加93阅兵。川普怎么看？前一天我就看他发文说很不开心嘛，还就痛骂印度嘛等等的。但他这次发文呢是恭喜习近平，愿习近平主席和伟大的中国人民拥有一个伟大而持久的庆祝日。但文末酸了2句，是酸谁？他对中国大陆习近平的部分呢是很客气的哦，却有这一段是，请代我向正在密谋反对美国的普京跟金正恩致上最高的问候。有意思哦，这个是有程度上的差别哦。他回应说，不担心习普京联手抗美。他说啊，因为呢，中国需要美国，比我们需要他们更多。美军世界最强，无惧世界上任何国际联盟的形成。真的吗？没有担心，没有害怕啊？谁能够迅速的生产新舰厂来上场呢？光是这个舰队的生产能力，这个是美国智库战略国际研究中心的报告就说了，当然答案就是中国大陆。根据这个最新的报告说的，从大陆的大连、广州、江南、沪东、中华这4大船厂，一共生产了39艘的军舰，总排水量高达55万吨。那么伦敦国际战略研究再来研究下来，发现中国的造船能力大概已经是成为美国的200倍之差别，所以才会南韩用这个来谈关税，帮他们造舰咯。美国智库的民调最新的出炉是说，在70%的中国人自认为很强大，只有17%视美国为朋友，创下历史最低的纪录，甚至还比日本还要低吗？厉将军，先看看这次在阅兵里面看到的武器大关。这真的是瞠目结舌哈！这个我相信美国五角大厦大概今天晚上睡不着觉，披萨要叫很多哈。我讲讲，几乎都是新武器，而且都这个感觉到都是这个都是很厉害了哈。我先从战略级的，先从战略级讲起。战略级主要是核打击，它讲3位一体哈。第一个东风61，它原来的导弹叫东风41，就是跳弹。
我们原来以为说展出来会是东风51，结果没想到直接跳到东风61。东风61，目前听到的它射程可以到将近4、5万公里。你知道地球赤道一圈多少吗？4万公里。那你想想看，等于绕地球一圈都没有问题，那全世界哪个地方不在它覆盖范围？它速度，听说东风41就可以到28马赫，听说它可以到将近50马赫。那如果说是这个50马赫的话，我跟各位讲绕地球一圈大概40分钟就绕地球赤道一圈。那你想想那种速度有多快啊？这个是陆基型的。那我们讲说是这个潜射型的，就是巨浪3嘛，巨浪3射程也将近1万4，原来是以前是巨浪2，现在已经新型已经到巨浪3，那这个空机型以前它都没有，那这次它出来了，就是我们现在看到 JL1，叫惊雷1号，这是最新的这种空间，也就是用轰6轰炸机发射的。那我们也看到，这次它展现出来有2种，这个轰6阶，它前面有一根受油管，可以实施空中加油，也看到又有运油20，也就是说运油20可以对轰6阶实施空中加油。那如果这款轰6阶带的这个惊雷1号的这个空射型的核导弹来讲的话，它飞到关岛上空没有问题啊，从那边如果发射的话，打到美国本土也是绰绰有余的。所以它完成了所谓3位一体，也就是空射、潜射还有陆基型的发射。那再来我们讲就战术型的，让我比较这个惊讶的是，确实是看到空警600带着所谓歼35这2款战机在飞，这代表什么意思？空警600就是福建号上面的预警机，它今天飞出来。我想说，应该就是我本来以为说极可能是不是会宣布说福建号成军，但是没有宣布。可是如果说有空警600从上空飞过去的话，那福建舰大概都已经海测完毕，已经随时准备成军。那后续会不会在10月1号，它这个国庆那天办理这行军？因为这个就是福建号上面的飞机嘛，然后这样歼35也是一样。那我们讲战术级的，我觉得战术级更让人讶异，几乎都是无人的装备，譬如说是这个无人载具，譬如说是我们看到的，它不但有无人的各型的飞机，有机器狗，还有水底下最厉害的，号称中国波塞冬，在水底下那个到底是鱼雷还是这个潜舰，我们不晓得。可是这个展示出来，那我相信美国现在也很震撼，积极在想说那到底是什么玩意。但是我觉得最让我们讶异的，它除了说是无人载具之外，它还有反无人载具，包括微波的、雷射的，它都有。所以说是整个未来的作战的形态会因为这一次的阅兵而改变。看起来秀军力将军是非常的惊艳惊叹。那所以呢，川普在看这次阅兵，他的反应是：恭喜，要大成功。当然，全世界都高度关注了。在川普的记者会里面，你看白宫的记者，他就直接问川普有关于这次93阅兵他的看法怎么样啊？那川普当然就像你讲的，恭喜啊，中国大陆的成功，但是美国人不会害怕啊。不过这个军事专家还有就是实际上操作的，他们就比较保守了。为什么？因为你看美国的太平洋战区的司令尤其是这个海军，他就说大陆的这些新式武器，美国正在努力想怎么去应对。那也就是说，这些新式武器会让美国产生很大的压力了。那你想想看，你要怎么去应对？也就是说，我要去生产制造出另外一种新的武器，能够对抗它。那能够对抗它，就代表我现在不具有优势地位了。所以我觉得在这段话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出说，大陆的这一次的93阅兵，它展现的这个军事实力是十分的强大。也就是大陆现在的军事科技、民生科技，尤其是军事科技这个部分，他们已经能够做到，他们的军人想要打什么，他们就可以有什么的这样的一个情形。这是我们一般当兵的时候我们最高的理想。以前我们是有什么打什么，你给我什么武器，我就拿着你的武器去想我这武器可以怎么打，运用在战略、战术、战斗上我怎么打。但是那是很被动的。可是如果说我今天武器各国防科技很强大的时候，那就是军人去想，我想在什么样的一个战争，我能够保存我自己，然后让对方牺牲伤亡最大，那就变成我要什么，我想打什么，你就
国防科技的单位，你就给我什么。所以大陆这一次展现出来的，已经开始朝这个方向走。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一次的评论大家都说是一个转折点，是一个分水岭。首先你看到了，就是大陆也赶上来了。刚刚讲的歼16D 电战机，全世界就有2个国家能做得出来，一个美国，现在一个中国大陆。电战机可以扫除这些空中的这些障碍，可以让你的雷达，可以让你的雷达，你的这个防空系统短暂的时间失效，这个是很厉害的。例如说歼20S， 这是美国做不到的，中国大陆做到了。为什么？因为它是一种隐身的重型战机，然后但是它是双座的，那也就是后座的这位飞行员，他可以协助前面的飞行员，那么用他的导弹去进行攻击。他同时也可以做一件事，就是指挥他的无人僚机，我们叫做中程的僚机，在这一次中也展现出可以搭配歼20飞行的中程无人僚机。那这个无人僚机可以在更艰难、更困难的地方里面，因为它是无人嘛，所以它可以去踹门，甚至去牺牲都可以。各种环境。那也就是说，对于未来的空战是更有利的。那这些都展示出来。那当然，你也看到歼35A 的话，那也就是说，这种隐身的轻型的战机，它可以外销。那也就未来中国大陆可能可以开始把这个战机除了自己用，可以除了在航母使用以外，它还可以外销到国外去。那刚刚郑杰所说的这个3位一体的核打击能力已经建构起来了。这个建构起来的这个其实就是告诉美国说，川普你的金琼计划没有什么用的，你投那么多的钱，你挡不住我的导弹对你的本土进行核打击。为什么？因为速度太快了，而且分弹头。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它的准备打击的时间很短，而且需要的空间也很小。它平常可以藏在森林里面，拉到一个这个篮球场大小的一个地方，它竖起来就可以打。那这样的情形是你美国要去找到它、发现它、再锁定它、把它击落的可能性是微乎其微。更重要的地方是在于速度太快，而且分弹头的情形你根本拦不了。斌哥，这是93阅兵问美国2个问题。第一个，美国还是世界的武林盟主吗？你看盟友这样子，所谓美国在对抗全世界的关税，但盟友在中国大陆这边。第二个，美国还是他自己讲的军事能力最强吗？其实我们现在就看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美国在不断的把他自己的盟友往外推，而且他对他自己的盟友比他对他的敌人还狠。一个一个关税给你不断的拉高，就算你满足了他的关税，他要给你增加，每天给你增加新条件，所以让他的盟友一个个都感到吃不消。然后虽然你看到这一次大陆上合会或者93阅兵也好，西方一直把它丑化成中国大陆正在形成邪恶轴心，中国大陆正在耀武扬威，想要跟西方世界对抗。可是其实这中间很多国家都是西方世界把他们推过去了，然后实际上有一些西方国家虽然不是现任的领导人，他们现任的领导人或其他人也来参加，也来观礼。这代表什么呢？我觉得其实有一些西方国家开始已经在玩2手策略，也就是虽然明面上我还是跟着美国走，可是我心里头实在是越来越讨厌美国了，可是我不敢直接表达出来，所以我就找现在已经没有正式官职身份的人，我就让他去参加北京这个地方，所以要烧冷灶，先维持一下跟北京之间的关系。万一哪一天我跟美国真的相处不下去的时候，就赶快拉高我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其实这个态势越来越明显。你看世界各国现在，我觉得习近平其实好忙。我看他一年到头川流不息，就不断的在接待这些人，访客，就一直有人来拜访他，然后来谈各项协议合作。那你也可以看到，这一次习近平也毫不避讳，就跟普丁还有跟金正恩3个就站在一起。那甚至他在那个媒体在报道的时候，他还在跟那个普丁2个在聊，这个现在生物科技非常发达，人类在本世纪之内可能可以活到150岁啊，他连这个都谈到了。那是不是表示他们2个对这个都很有兴趣？然后他们3个会一路延续到上100岁以上啊？这个就不知道。现在很多细胞再生科技是，所以这些都是会让美国听起来心惊胆战。那美国的盟友越来越少的时候，他自己的武器的迭代更新也越来越迟缓。那你看到中国大陆
几乎是每隔1-2年就有新的武器出来，而且一出来都是成批、成套了。那我想，美国就算他还是认为自己是世界第一，恐怕心里头免不了还是会嘀咕很多。93阅兵有一个人，前面上合会看到了，怎么这里没看到？他是谁？印度的总理莫迪。中印互动本来虽然看起来在这个上合会上都非常的好，但是呢，印度拓展的所谓外交平衡的方法是这样的：他可以去上合会，但是不去北京的阅兵，跟地缘政治的关系的平衡有关。那么，尤其是习普会晤之后呢，所谓的示好，中国大陆呢就宣布对俄国人要试行免签证入境，从2025年的9月15号到2026年对于俄罗斯只要持普通护照人员就可以免签喽。那美国的财政部长呢就用来酸啊，刚刚川普可是恭喜的大成功哦。美国财政部长是酸，哎呀，上合会不过就是作秀而已。这些国家还特别用英文讲，他们都是不良行为者。哎呦，就是 bad， 就是 actor 哦，不良行为者是吗？那你有那么在乎吗？但是大陆方面提出了8大成果，证明他的这种合作跟互助的功能，在这个上合会里面产生了强大的组织力，还有可以互相帮忙的这样子的组织这个散发的能力。那川普呢，则是对于大陆的部分，像刚刚看到这个所谓的恭贺大陆成功啊这样的语句里面，甚至再进一步释放善意，是说他在政策上开放60万的大陆留学生，先前一直对留学生呢好多的所谓的追杀嘛，或限制把门关起来，但他开放60万大陆留学生这件事情引起了很多讨论。再次媒体受访的时候，他很精确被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说因为允许中国大陆学生赴美就是正确的举动如果真的让学生不能来，对中国学生来讲真的太羞辱了。可是你之前不就这样羞辱大家的吗？他现在说这样太羞辱了，所以我们是应该要欢迎跟开放60万的大陆留学生到美国来留学的在此同时，有个陆生，他姓顾。飞了29小时到美国之后，以为美国不是欢迎吗？那而且他念什么系？哲学系不是。在美国很担心国安疑虑都是科技有关的，那我念哲学没什么问题吧？就想不到他一入境呢就被抓去盘问了10个小时，他大概有40个小时没办法睡觉，就是一直很疲劳轰炸最后仍然被遣返了。他也搞不清楚为什么，但留学梦就应声中断。他过去其实已经有交换学生各种的经验，也是一个优秀的学生怎么了？哲学生都不行吗？那包括了对中国晶片的供应豁免权不断的收紧当中，台积电这个消息当然引起了今天投资人非常大的在台股上面引起了很大的关注，因为被美国撤销了这个大陆南京厂的豁免权呢，台积电证实说的确到年底就会开始实施的话，当然整个台积电的收益、营收还有半导体产业的供应链都会有大的态度影响的冲击，非常的大。那凸显美国就是要硬干下去，一定在中国大陆的这里半导体产业要把它好好的紧缩下来，所以美国限制外资在大陆制造晶片。港媒说，大陆早就有备选的方案，不管三星、海力士或者是台积电，这些不担心啦，已经内卷很厉害啦，不会措手不及，早就推动自力更生方案。那么川普做的事情真的是蛮多元的他不是派了这个船舰到委内瑞拉的外海吗？结果根据他们自己宣布，还发动了攻击。画面上可以看到运毒船，他特别强调这个船他们是发现有大黑帮的阿拉瓜火车叫这样的船进行攻击，那发动飞弹去打他，应该不是飞弹，就是反正就是去攻击他，用枪支攻击他。这条船因此受到攻击还沉没了等等的，说因为这个是受到马杜洛的黑帮控制，在美国西半球犯下大规模的谋杀啦、贩毒啦、性交易、暴力恐怖行为所以要把它打沉，要攻击他们。川普特别还发文说：“哎呀，将此行动作为警告，任何试图把毒品带入美国的人要小心，还有更多这样事情会发生。”人家确定有毒品吗？不知道，但先把它打沉了再说。委内瑞拉就批美国啦，这叫做血腥威胁。8艘美国军舰，1200艘的1200枚的飞弹对准的是委内瑞拉。100年来，美洲大陆面临最大的威胁，甚至宣布委内瑞拉进入最高备战状态。今天打说号称是黑帮的船，明天可以打任何的船只吗？这就是川普的逻辑吗？戴老师，
川普当然很眼红了，因为他想，哎呀，早知道我就应该去嘛。因为当初大陆事实上好像也透过2轨、3轨释放出讯息，就是说，哎，也欢迎这个川普到北京参加这个93阅兵嘛。哦，当初也有放出这样的一个讯息，事实上川普也有点心动，最后又无疾而终了。现在他很懊恼，他说：“如果我去的话，那你看这个风头一定是我。”我就在C位嘛。对我，C位是不可能的，C位一定是习近平。但是呢，他会想，那我这个时候我应该要站在习近平的右手边嘛，然后普丁站在左手边，然后我的右手边那很有可能就金正恩了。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莫迪看说，哎呦，川普要来，他也可能想说，那我改变主意我也来。然后这个时候，这个莫迪可能就站在普丁的这个左手边了那就习近平在中间这4位人就护驾，就坐在那个正中间。那干脆这个习近平就说好，那就5位都到齐了。我们就吃个饭吧，开一个小圆桌这个也是也是蛮打麻将不行了，因为多一咖这不能打好，那除非你创造这个5咖的麻将不然4咖就5咖就不能打。但是问题我们可以看到，川普确实很酸，因为全世界的舆论焦点在今天都放在93那对于川普来讲的话，他也很想要吸引目光嘛，所以他在提前说我要召开记者会但是我想他的记者会还是没有办法比这个93阅兵还要更抢眼，真的是没有办法贝森特讲话就打脸了这个川普我觉得他不应该为什么说他不应该？因为他说这个上海合作组织的成员国都是不良行为者。那你川普跟这个莫迪抱来抱去，今年2月抱得不得了的时候，那是怎么解释而且你川普9月说你要去印度访问，后来才取消的，那这个怎么解释所以你说印度也是行为不良者，这第一个。第二个，前一段时间，这个川普才把这个巴基斯坦的那个陆军参谋长请到白宫来吃饭呢，你怎么请一个这个行为不良者来吃饭呢？这也不应该嘛还有问题就在于中国大陆强大到这个地步，可没有去打任何一个国家可是你美国不是你美国去带着这个英国去打阿富汗，接着你又带着澳大利亚、日本、英国去打伊拉克，然后你又去打叙利亚，你到处发动战争了。你现在还带着军队不宣而战，跑去要去打委内瑞拉，你还想把格陵兰抢走而且你欧洲的这些国家，你们本身看着以色列跟美国这样去打伊朗，而且看着以色列这样在加沙地区这样杀人，你们坐视不管。你们在欧洲还挑动乌克兰跟俄罗斯打仗，你们这些才是行为不良的国家所以等于是2次大战之后就是你美国跟欧洲到处去欺负人家，你们才是真正的行为不良者。你们在军事行动上行为不良，你现在到处征关税，经济上更是行为不良。哇，你们这些欧美人真是人类间最大的行为不良者，这么大的行为不良者还告诉别人说行为不良，这简直是人类间最大的笑话。我常常听到欧美人在讲话的时候，我都觉得很可笑。例如说今天美国还放出这个影片，说有一艘小艇，很明显的它不是军事快艇，对它是民船你就把人家打了，真的打了以后就说他是这个恐怖分子，那以后任何人都可以把你美国的军舰美国的老百姓的游艇杀了，打了以后就说他是恐怖分子。哇，我觉得恐怖分子是你说就算了。我个人觉得欧美不能够霸权到这个地步，这个真的要收敛一点了，太坏了，行为太不良吧。到底谁才是行为不良者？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川普最有名就是柿子挑软的吃，对不对？这种关税政策里面，现在对委内瑞拉是直接有军舰开到国家，而且打他们国家的民船。那现在委内瑞拉抗议但怎么办呢？其实老实讲，我个人认为，川普现在正在跟马杜罗2个人在玩 show hand， 就是2个人都在唬对方，看谁会真的出牌。
因为你看美国的军舰，美国军舰8艘军舰过去不少钱呢，上面装这么多飞弹，这么多人，然后在那边说是打击那个毒品走私犯，你相信吗？就说是要运到美国，马上他们就运到美国来的。这个有这么夸张吗？这种东西你叫你的海岸防卫队来看一下就好了。那为什么特别要出军舰？其实就是剑指马杜罗，他希望用这个压力逼使委内瑞拉内部发生一些状况。然后，因为他们对马杜罗已经前后不知道进行过多少次暗杀、各种政治上的压迫啊，什么全部都来，把委内瑞拉制裁到民穷财困。可是马杜罗就是下不来，他还在那个还撑在那个地方。那他现在摆出一副好像想要全面进攻的态势，因为他连海军陆战队都上舰了，就一副好像要攻击他一样。就马杜罗说你要来是吧？他动员全国，号称400多万民兵跟你拼了。那你觉得可能吗？美国不会干这种傻事啊，除非他有把握、有本事一击毙命。就比如说他抓到马杜罗在哪里，直接精准攻击；要不然就是派人就直接斩首行动把他抓起来。除非美国有把握做这件事，不然美国不可能全面性的对委内瑞拉进攻，他不会干这种事。实际上，川普跟范斯两个一直不断的在强调，就是美国不会让自己卷入任何一场长期战争，所以美国不会做这件事。那现在美国在干什么呢？我就是堵在你的外海，反正只要我认为有可疑、有干嘛了，我就攻击啊，反正你也拿我没辙。美国向来不管什么国际法，他也不管。现在大家不觉得联合国早就名存实亡了吗？根本联合国也管不了任何事 ，WTO 也再见了。所以美国就是希望借由这样的压力，看能不能逼到马杜罗受不了，他背后的人起来反他。那可是呢，马杜罗也现在就是不断的诉诸国际，要中南美洲这些国家跟他站在一起，就表示美国是个恶霸。那这一场可能还会演很久，大家慢慢看。所以谁才是不良分子？延续下来这一题实在是太讽刺了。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上合高峰会刚刚落幕，展现了很多8项成果啊。不过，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却是很酸，公开的讲，哎呀，都是不良分子才参加这样的活动。当然，上合会议这次是非常重要的一次会议哈，但是这个就是被中国自己搞这个93阅兵锋芒给它盖过去了。但这次上合会议确实是获得了丰硕的成果。如果没有丰硕的成果的话，我想贝森特不至于讲这么酸的话都酸出来，酸到比醋都还酸哈。那我随便举一个例子，这次上合峰会总共这个本来上合峰会是一个这个地区安全为主、反恐为主的一个这个结伴的一个组织会议，但是经过10几年以后哈，它慢慢已经已经多元化的这种合作，其中包括到经贸也列入合作的项目。像这次最重要的，我觉得有几件成就。第一个成就就成立上合专有的银行那这个很重要。原来俄罗斯他不愿意成立，因为他怕成立这个银行之后，这个中国的势力会进入中亚。那印度来讲，他也不愿意成立，因为他跟中国之间一直有这个龙象心结在。但是这个我觉得这次来讲，最大的成就就是成立上合银行，有钱好办事嘛。当这个上合银行成立之后，他就有这个钱借给需要开发中的国家，由于是中亚这些国家就有钱资助来帮助他们。那我觉得第二个成就很明显的，我们看出来，上合会议组织最早的时候只有6个国家那现在已经核心国家有10个，这次来参加包括观察国或者是准备加入的国家，总共有27个。那我随便举几个大家这个比较耳熟能详的譬如这次印度莫迪，他上一次这个上合会议这个防长级的会议来讲，他就不愿意签字。可是这次莫迪来亲自签字那第二个来讲的话，你要知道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他也来参加。埃尔多安他本身是欧盟的这个成员国，他一直想要加入欧盟，他是北约的成员国，但是这次他居然跑来参加上合会议，就代表中国所结交的圈子越来越多。观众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首先介绍这一节跟我们去讨论最新国内国际大白话的来宾，第一位是资深媒体人谢汉斌，主持人好，大家好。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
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再来看 VCR 了，最近很欢乐无法挡，很多2创3创，在莱尔校长的加持之下，这一次用的是谁？于北辰将军。来看这段画面。新兵仔，给我听好了，为了钱来当军人的人，那不叫自愿役，那叫佣兵。看什么看？说的就是你们。我们领薪水就成了佣兵，那你当年喊加薪算什么？怎么不服？单挑啊！弟兄姐妹，大家辛苦了，国家以你们为荣，大家辛苦了，大家辛苦了。但是加薪依然没有哦，不是之前说了就会有，不是哦，不是这样的哦。北辰，你说对吧？对的，对的，总统。果然是互相呼应哦。总统的确出席在93军人节，出席了很多军人共同在的场合啊。那连拿一个红包跟大家说：“哎呀，恭喜你们加薪了！”这件事都办不到。立法院通过的，仍然在军人面前讲说：“我很感谢你们，你们好棒哈，我们以你们为荣。”然后呢？这个加薪没份，继续要释宪，所以于北辰啊说被网友出征啊、笑翻啊，当然是来自于军人的很多的辛酸跟不满。志愿役加给，本来立法院通过的军人待遇条例是从现行1.5万提升到3万元的，明年元旦本来就要开始实施的，可是呢，偏偏这个行政机关就是不办，那特别要提出以释宪为由哦，就拖延呐，所以也为这个国军招募埋下了阴影啊，很多人已经因为这个可能加薪增加诱因呐哦，但如今蓝白立委表示会穷尽一切方式，让行政院依法行政，让国军得到应有的待遇。依法行政很难吗？明年总预算数嘛，看看数字的时候，会不会觉得我们家很多人省电呐、一个电风扇、冷气开都要很小心啊？但我们政府很大方，手很松吗？这是徐宇珍委员提出来的。他说呢，赖政府115年的预算案里面，看到水电费编了高达111亿3600多万啊，跟前一年比起来98亿，增加了13.1%，直接暴增12亿9171万元。为什么我们要增加这么多12亿的水电费啊？那他认为是不是官员吹冷气花公家钱不心疼吗？烂编预算吗？还是反正编好编满，到时候用来用什么？可是水电费就只能专款专用，不知道。但这个预算数的确难怪这个委员要监督，但连碰都不能碰吗？在立法院还有一件事情，当然我在想说，今天晚上总统要约吃饭，这个派系里头就有柯建铭要出场，有没有可能劝退？还是柯建铭真的就保住了，在 KO 这场战事上面，他 KO 了总统没有办法拿他的位置有办法，所以柯建铭说所谓的出手啦就是因为他跟包括傅昆萁啊、跟黄国昌啊3个人笑呵呵很幽默，互相来讲我是这个古今奇男子啊等等这种对话，让他要过关了吗？因为说是邱毅讲的了正中赖清德要害，审查年度总预算。如果这个是川普要的国防预算的这个各种数字如果柯建铭你不处理他，硬要处理他的话，他此时无声胜有声，到时候就会让赖清德预算过不了，逼他不得不从嘛，不知道啦。但今天有个新闻是，黄国昌那一天在柯文哲被关押1年的时间的时候，上街去抗议，爆发了一个冲突。行动里头呢，中正一分局通知黄国昌9月中以前必须到案，另外还有其他涉案的人要求都要在21号以前要出面说明。那黄国昌说他不妥协，面对国家机器的压力毫无畏惧，但请冲着我一个人来，不要波及无辜。说真的啦冲突抗议的风暴，过去的始祖在台湾是谁？当然是民进党啊！2008年，民进党抗议陈云林来台，当时还有大陆来台的官员被打到现在脚是一跛一跛的耶，影响他一辈子的行走耶。当时群众用什么石块、排泄物、自制的汽油弹去攻击警察耶。2014年太阳花运动占据立法院大家的破坏，砸行政院，还偷吃人家太阳饼，好像。所以换成是赖清德、马英九，过去还被鸡蛋、鞋子、书都扎过，那这个是民主的一部分吗？要包容吗？还是全部抓起来跟柯文哲关在一起？彬哥，先来看看赖总统不断的被2创3创，虽然他希望大家媒体要求不要再讲这个莱尔校长了，很不好。我早就说这个完全没用了，只要这些赖清德自己啊，然后绿营的这些丑角啊、侧翼啊，不断的提供他们养分，这个 idea 就会越来越多。
越来越大。你看现在我们于北辰于大将军也上场，我搞不好下一出就是于大将军开补习班的盛况，我不晓得。反正你们自己要不断的提供人家资源，那你要怪谁？所以你们除了自己赶快让整个政策跟行政上轨道，赶快让大家不讲话之外，你没有别无他法。你用尽各种方式也没有办法消弭这个风气，因为你们自己搞得太好笑，而且你们让人民没有好日子过，所以只好靠这个过一点小确幸。我们大家看了哈哈一笑，也是爽一点了。那至于我就觉得很奇怪，就是我一直搞不懂这个逻辑到底是什么。赖清德一直跟对岸要越来越强硬，越来越针锋相对，搞得台湾兵凶战危。然后呢，每天就是要去鼓励国军要上战场啊，要去保家卫国啊，说感谢他们的辛劳啊，可是加钱免谈，这到底什么意思？我都不知道，心好酸哦。对，所以他还是当年那个赖功德那个行政院长嘛，你什么事情都叫别人做功德，那你自己怎么不做点功德呢？这很奇怪，而且我就觉得奇怪，这个钱又不是花你的，这是我们纳税人的钱呢，又不是你从腰包掏出来的，他到底在那边盯在那边强硬什么？我真的搞不太懂。你明年都要加国防预算到9495亿，一下加了3000亿，给军人加一点薪水是怎么样了？我都不知道，还要派于北辰这种人出来洗地，然后根本就违背他自己当年自己的主张，所以这种回力镖打脸，我真的觉得搞不懂他们脑袋里头到底在盘算什么奇怪的东西哦。然后你们告诉大家说啊，这个要节约用电啊，然后这个什么大家尽量不要在家里头吹冷气啊。那结果你们自己呢？你们自己把这个用电预算变那么高，然后那一天你们在官邸见蔡英文跟萧美琴的时候，你直接被人家拍出来，你官邸的冷气是25度，公家不是规定28度吗？那你为什么可以开25度？就算是官邸，你那边还是公家用电，还是纳税人出的钱呢？为什么？如果嫌热的话，你当天可以穿汗衫跟蔡英文见面啊，对不对？我没有意见啊，穿汗衫短裤 OK 啦。要不然你就自己要耐热啊？为什么你们都可以有特权，你们都可以开比较低的温度，然后我们一般老百姓要挨苦呢？这不是很奇怪吗？那老柯现在看起来赖清德是搞不定的啦。今天晚上他们吃饭，你觉得他们两个可能针锋相对、破口大骂吗？不可能嘛！那我跟你讲，赖清德恐怕连提都不会提这件事啊，因为当初没发生哦。当然啦、现场那么多人在，台湾有大罢免吗？没有啊，这样子哦。我基本上就当作没事发生啊。因为你想想看，如果他当场去刁柯建铭，那柯建铭不理他怎么办？柯建铭不要说回嘴啊，因为他回嘴不一定听得懂。但是他如果就是跟他针锋相对，或是不理他，那现场这么多人，那赖清德是不是下不了台？赖清德不会让自己处在这种处境，他大概就假装没这回事啊。我跟你讲，老柯就当总召当定了，继续。这个会期还是他了，跑不掉了，因为你再弄下去，不管走哪一步，赖清德都会非常难看。我觉得赖清德大概心里头也有数，就是让老柯做到明年1月31号，这是最好的结局啊。不然的话，你要跟老柯弄个鱼死网破，老柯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对不对？老柯能够做的事情很多他现在去找傅昆萁，去找黄国昌示好，其实这只是稍微摆点姿态而已。你们都不知道，最近立法院。很多蓝军人都跟我讲啊，老柯完全变了。现在第一个变得非常慈眉善目，变成正常人。对，然后第二个讲话逻辑超级清晰，而且开会速度非常明快，马上进入主题，跟以前完全不一样。所以老柯是装糊涂，但有的人是不是真糊涂，我就不知道。那黄国昌这个东西，你要约谈就约谈嘛，要他到案就到案嘛。那我只是觉得。民进党现在一直在讲说，哇，黄国昌目无法纪啊，违反集会游行法，巴拉拉讲一堆。我想请问一下民进党，你们知不知道，你们从在野时期一直主张要废除的2个东西，一个叫刑法100条，另外一个就是集会游行法。那你们执政了现在9年了，你们连提都没提过这件事。而且赖清德总统，你当年自己当立委的时候，直接说要废除集会游行法，甚至要说要限缩管制区，甚至取消管制区。结果呢？结果你们这一次民众党上街游行，管制区不但没有限缩，不但没有取消，还扩大。请问一下，你们以前在野的时候给人民的承诺都是屁，对不对？你们以前说的话都是放屁，都是食言而肥的东西。民进党就是这样吗？说一套做一套的政党吗？你们现在好像装着一副哇，你们道理都在你们身上，黄国昌他目无法纪，怎么样怎么样？
可是你们自己当初给人民的承诺，你们做得到吗？如果做不到，你们之后还好意思提吗？我相信你们好意思，因为你们脸皮有够厚。但老师，所以现在罢免之后的民进党的氛围是这样，就当做翻篇了嘛，就过了嘛。既然没有谁输谁赢，那反正就过去，就当做没事。包括柯建铭，本来说要回应民意的期待，要把党团改组，没有改组，柯建铭继续待，就待了嘛，就当做一切都没有发生过这样。当然不能再发生了，因为再发生的话，党内的风暴越演越烈的话，那这个莱尔校长这个就写得没完没了了啊。所以对于赖清德来说，当然要翻篇了，因为民进党真的没输啊。为什么？因为他的立委一席都没少，有他一席都没少，所以他没有输啊！不要忘了，他没有输。赖老师的反算也是很厉害，只是说他现在的民调很低嘛。然后民进党民调也很低嘛，然后年轻人讨厌民进党的情况是很严重嘛，就是年轻人越来越讨厌民进党，哇，这个你看这个民调已经是低得一塌糊涂，所以现在民进党变成一个过街老鼠，人人喊打。你只要在大学里面或是在学校，你讲你是绿营的，人家就说哦，小英男孩哦，啊，也就是说你是为了权为了钱啊，然后你跑去绿营的，那这个时候大家就会觉得，哎呦。这个颜色不干净这个社会氛围是过不去的。这个过不去的，因为大家都会知道说你二罢输了，而且惨败。第一次的总罢免、大罢免输了，第二次的大罢免也输了，但是都不用有人负责，赖清德不用负责，卓荣泰不用负责，柯建铭也不用负责，因为蓝营的、白营的马上给他温暖啊。然后他们绿营的本来那个风暴正要烧起来，本来想说蓝营跟白营会不会趁机就把它打下去？可是大家都觉得留一个柯总召对于蓝营白营很好，因为他是一个很特殊的形象啊，大家会觉得，因为他非绿营的人，绿营人讨厌他，不是绿营人也不喜欢他，因为柯总召的民调支持都低到不得了嘛，那当然要保护他呀，所以蓝营白营马上保护他，这个时候一保护，绿营的茶壶风暴爆不起来，赖清德一看，哦呦，这个风暴一烧到我的话，柯建铭说，当初开会就是你叫我干的啊，你怎么可以逃脱责任？如果柯建铭这一箭头指向赖清德怎么办？他怎么办？他要负总责任啊！他要辞掉党主席，就假装没发生就好一样。他假装没发生嘛，不然的话要他辞掉党主席，那他2028年不要选了。那所以我觉得对赖清德来讲的话，就是船过水无痕，什么都没发生，这是最好的一个状况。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起了，有个赖清德就有个俞北辰啊，这个俞北辰这个俞大将军可不得了啊，因为他目前来讲已经是民进党最好的那个发言人了。好，军事方面的发言人啊，他的军事专业，厉将军是已经非常熟悉他的军事专业了啊。好，那我们来看看俞北辰爱不爱钱。我想俞北辰你最清楚，你爱不爱钱？大家都知道你的过程，因为当初很多人都知道你爱不爱钱。爱钱有没有错？没错啊，我也爱钱啊。但是你不能够，你爱钱的时候，你就是自愿意光荣；别人爱钱的时候，别人自愿意就是佣兵，就是不光荣啊，就是为了钱来当兵。你们真是不要擦那个脸啊！这样的一个情形，那我们就觉得这样子就不对了，因为你爱钱的时候，你有正当性；那别人要爱钱的时候，就是佣兵。哇，这个很多目前自愿意的这些军官、士官、士兵，听到你这样一讲的时候，内心里面是充满了不满、不平不服不满、不平、不服。当然，莱尔校长这边就帮他吐苦水嘛，这一吐马上就叫好，又叫座，所以他这个广告他这个画面当然一下子就那个皆大欢喜，大家都很喜欢，马上就传遍了，然后大家知道说，哎呦，这个人真是爱钱但是呢，今天有钱了，就在那边骂那些职业军人说你们就是爱钱的人，你们就是佣兵，你们就应该要滚。那其实如果这些军官、士官跟士兵爱钱的这些自愿意的人都是佣兵，赶快滚的话，我敢保证，国防部立刻瓦解，因为国防部从总长开始
一直到少尉，几乎都是自愿役的，所以他们绝大部分都是爱钱的佣兵，全部都应该滚啊！这个时候看你顾立雄还有没有哪个兵可以用，你根本一点兵都没有，因为你连一个军官都没有。那老师在引用于北辰谈话的时候，看到旁边将军那个表情，哇，高潮起伏，感觉很多情绪。93军人节，包括总统，包括于北辰，给你的感受是？我跟各位讲哈，大家不要以为于北辰数学不好，他数学好得很。我跟你讲，而且他真的如赖老师所讲的哈，他算飞弹，他不会算那个几率，可是他算自己钞票算得很准。我跟各位讲啊，要不然我讲第一件事情，9年前他要替自己加薪，那时候现在军人加的只是说是这个自愿役加级嘛，哈，野战加级，就是你退伍了就没有了哈。你在服役的期间，我给你3万块。那我们平常讲，这个服役期间你给他3万块多不多？因为军人不是说一般老百姓，你从开始服役那天一直做到65岁几岁不行。自愿役的有些只有4年，那4年或者不管4年、10年，最多20年好，大部分最多到20年，那是他人生最精华的时段呢。从20岁到40岁，或者从这个22岁到26岁。哪个不是在那边每天这个出去玩啊、旅游啦、出国交友？那叫你留在军队里面又不自由，又要出操，那是人生最精华时间留在部队。你说1个月给他3万块多不多？真的不多哎。那于北辰，我特别要讲哈，你现在回过头去，如果说你对得起、对不起那时候你自己带过的那些部属、那些学弟学妹，当他们在叫你一声学长的时候，你会不会内心不安？当你带过的旧袍泽，现在还在军中，这个要给他加个3万块，你骂他是志愿军，你骂他是雇佣军，你良心安不安？为什么我说他算账算得很准？我跟各位讲，第一个，他9年前他要的不是这个自愿役加级哦，他要的是调本俸。本俸是什么？你知道？本俸连退伍以后继续给你算，退伍金就是本俸乘上你的基数。所以你说他精不精？他精得很。第二个，我跟各位讲哈，那可能大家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他一个这个少将退伍后，他2013年的时候升少将，2015年的时候就说他身体有病，这身体不好就报退了，整个少将干1年半。但是我跟各位讲，你知不知道少将好？可能各位都不知道，我是少将，所以我很清楚。你知道这个终身俸的算法是本俸乘上你的年资。你知道少将，你只要升少将，你只要挂上1天，你的年资就给你8年。哦，1天8年。你只要升少将那天开始，你只要1天，你就是8年。就是说我像我少将干满8年，对不对？但是我的终身俸的年资跟他只干2年半一模一样，你说他聪不聪明？他1年半以后，他报退伍以后，他下来又是当议员，对不对？又是弄通告，可以讲鬼故事，每天赚的讲鬼故事，赚的钵满盆满的。你说他会不会算？他会算精得很，但是你赚你有本事你去赚，但是你不要回过头来羞辱你自己的部属，羞辱你自己的袍泽，然后你骂他们是雇佣军。我觉得这对我们军人来讲，没有任何人能够接受，因为我们军人讲究的就是亲爱精神嘛，在战场上面我们要同心一致才能够打胜仗。那你今天你带头背叛这个自己的部属，带头羞辱自己的军人，我觉得这东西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